菩萨地主众生做主歇业，二受生所逼迫，沉溺恶道啊！说种种法是教，地不善法，地起善处，令彼国行安稳。人间苦难偏多，唯有菩萨诸佛啊，了解众生啊，苦从何来？菩萨知啦，众生呢，就是做诸业业行。未行啦，人间啦，就是无清楚，道理分未清，所以一念妄动啊，未行呢，就是不断不断复制，未行，未是。不知道人生方向，有惑有疑呀。人跟人的中间，制造是非呀。可能像安尼呢，不断不断产生，这就是众生的迷惑中所做作的业力，业一旦做了，这个业力呢，都沉迷不休哦，不断的业沉着咱的心，心嘛，好难由不得自禁，这。人生一直就是安尼沉沦落去，所以讲受生死逼迫，沉溺恶道啦，又不得不生，又不得不死，在生死又不得啦，注定，所以呢。这就是人生的苦啦，沉溺在这个恶道中，种种说法是教，这就是诸佛菩萨的慈悲啦。入人群中啊，就是不断不断应众生的根基需要。不断的从种种的方法来给我们施教，这些诸佛菩萨的慈悲，希望我们可以将那个不善的法给低调，那就是爱将诸善法咯。这是佛陀对众生的教育，这是最基础啦。人人弃恶从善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这是诸佛施教所有的佛啊，菩萨都是安尼甲咱教育。希望咱爱从人生为先开始，先培养这两善心、爱心开始，这些真基础，也是真简单，也是咱人人拢做会到的啊！这个法，
并无困难，只要咱用心，愿意接受，从最基础的一念心呐开始，自然善事不断做，善心日日起呀，善念起，善事做。大家都是真欢喜，养成了这份呢对善的兴趣，培养咱的习惯就是行善。这嘛是爱用一段时间来培养啊，多做善事啊，自然呢恶事慢慢啊。就会起底，就无迄个习惯去行恶啦，就无有兴趣呢。伫这种恶习的内底呢，安尼看点，这是培养咱的善念，也就是安怎样慢慢消除恶念，这。就是习惯，培养咱好的习惯，那好的习惯培养起来，自然呢，无好的习气啊，都起底咯。这不是无可能，安尼基础的修行法，咱若培养起来，自然呐，咱都搁在向前前进。小忍，小小的忍培养好啦，不用咱呢，会当忍得住，无起动心。啊，这项物件真水哦，我真爱呢。过去会失去，爱都买啊。那这项爱，那项买。养成了一种呢消费的习气，所以这小小的物欲，但忍着不爱去买。啊，口欲平时爱吃的呢，是活生生的动物，必杀，出来满足咱的口欲。啊，现在。慢慢了解啦，众生寸动含灵，哦，咱来如数啦，定定数息数息啦，自然呢，看到动物呢，那就会生起了生命平等，生命该有佛性，咱相信，所以。忍着这个口欲，无想要去吃伊，佮会去尊重伊，真呢，就是忍定呢，不该做的代志，那压制咱这份呢，这个起心动念的爱欲，这种起心动念，那慢慢都是忍嘛。认定呢，外面的境界，人来骂，哦，人来诽谤，和人来真多，何来不如意呀？都唔是安尼，为什么你要安尼讲呢？哎呀，忍呐，忍一步呢，海阔天空啊，这个忍。这将小忍慢慢的养成大忍辱行，自然咱对人事物啦，咱都会当养成了一份大善大忍啦，不只是忍得无贪为己有，搁在呢忍得。挂下，我所爱，我愿意布施出去，
者，就是将小小的习气养成了呢大大的发心啊，这呢就是将佛陀、诸佛菩萨啦，给咱教育最基础啊，那也要接受这个法，将小法渐进啊，立大法来，提起了不善法啊，小小的不善，咱都爱个弃敌，那就开始小小的善，咱都来做，一定呢，培养到咱行大善呐、啊。呀，可以大忍辱行，这就是行者修行人啊，接受佛法的人啊，就是开头就是安尼行过来，佛陀安尼甲咱教育，希望咱会当到达地起善处。从咱这种的习气呢，凡夫的习气啊，慢慢的该移动到迄个最善的地方，迄个善已经呢，注入咱的心了啦，所以令彼国幸安稳，咱会当。大家都是真安稳心，问心无愧嘛。所作呢，拢是该是善。这佛的教法，咱拢总有接受入来。所作依法呐，应该做的，咱拢做啦。咱的心呢，对当真安。安稳啊，虽然不可以到安稳的地方，咱也还是行者，将佛法收入咱的心来，咱来身体力行，所以修行者不管在家出家啦，咱就是接受佛的教法入心来，咱来好好的依教奉行，这条路是咱爱行。也那无呢，这条路啊，实在是坎坷险难呐、啊，旷野无人呐、啊，真正是真可怕。那人生。生是自己来，死嘛都爱自己去呀、啊。个人一条生死路啦，尽管讲家属一大堆啦，一切拢是咱自己生来。那自己呢，成长的过程的感受，咱的心是啊。真正的平稳在咧过日子呢，或者是咱的心呢，自己家阿妈心思不定啊，这拢是咱家己。尽管有人感觉，哎呀，你的心思不定啊，你凡事看不开啊，你爱钻牛角尖，有人甲你劝导，但是呢。你还是打不开心门啊，同样的，这样悠悠郁郁啊，变成了心理病态。啊，这个心理病态，什么人可以陪伴你呢？自己也是同样，真孤独，心的烦恼啊，每天都是不快乐，不快乐。坑你的人无法度甲你做伴，真正你的内心深处都是旷野无人。你认为，敢那是你家己？你真惊吓，你真忧郁，
就是你家己，一直到老病死，老嘛是咱家己在老啊，什么人都阻挡咱袂掉，咱家己嘛无法度停止落来，一直到死，病死啦，想咱人人的人生。来到人间，敢毋是真孤单呢？这些每一个人都是旷野无人呐、啊，凡事都是咱家己，家己做作业啦，那都爱家己自受报。心里家己呢，常常无明烦恼，是咱家己做作这个业力呢，完成了后啦。还是咱自作爱自受，这个业的种子，未搬对别人的所在去，未搬对别人的种子里去。咱家己的种子是咱的行为的结果，这个种子入咱的种子啦。这安尼呢，由不得咱自己呀。所受的呢，是众生共业的苦。现在众生人人都是有业，这个业力共聚啦，影响天地人间。这都是咱众生从个人个人的作业，作业呢，教教咱的依报共聚啦。众生共业，这是现在的难民呐、啊，嘛是安尼。个人过去成长，是因缘果报，所以共这个时代呢，共住在这个国土，这个国土呢，这种共业因缘成就啦，那就是安尼。人间不得安定啊，就少数的人心态一动，多数的人呢成为难民。这人间这条路啊，是非常的险要啊。这最近一直在讲，从2011年开始，叙利亚发生动乱，所以从社会问题延伸呢，社会也是人心的问题延伸啊，到社会，延伸到全国，延伸到这个难民啊，现在已经呢超过4年的时间。从迄个国土啊，人口总共嘛才2000多万人，为着这一波的动乱，安尼呢，往生者也已经是几十万人咯，逃难的人超过1000万人，想看这2000多万的人口，安尼。四处流传出去呢，就是有这么真多1000多万人啊，家破人散啦、啊，甚至有人啊，你看家带眷往外逃难，这些多尼苦啊，逐天的新闻无间断伫咧播啊。国在有啊，对，叙利亚原来呢，北部因的人比较较商业，生活呢，拢过真好，啊，这生活这么好，平时啦，都拢有伫咧经商啊，伫国际间啊，或者是呢。国外有亲友啊，因的多难呢，会当讲
外面的人会当接应啊，生活呢会较好过一点啊。有的人因靠近呐，都会哭，就亲像托尼基，托尼基所受用的啊，差不多是北部的人，这叙利亚北部的人口呢，是往托尼基啊、澳洲啊等等在咧流传哦。那到亚丹呢，就是叙利亚的南部人，较南部的人呢，都较贫困，因为拢是种农，就是做农业的人啦，生活呢都较无好过，所以因就是南部靠近亚丹，因都是安尼渡到亚丹啦，所以伫亚丹里呢。嘛是真可怜呐、啊！这三四年来呢，亚丹的主祭人啊，一份长期用心呐、啊。亚丹的人口呢，多兰的人口嘛未少咯吼，所以啊，在迄个所在，伫咧付出的主祭人，甲当地呢，慈善机构嘛都爱合作哦，安尼呢，爱的力量啊，大家人来汇合。不过呢，亚丹的组织因就是长期背叛，除了甲其他的慈善机构合作以外啦，组织这个小团体呢，嘛是同款。就是长期陪伴，有可能病痛帮助就医，或者是家庭真正是居无定处，连你的帐篷啊，那真紧，这个所在爱刷啊，都爱对着安尼刷，这住这人就对着。这些难民啊，这个家庭真辛苦，孩子多，有病痛，但我们都知道，我们会随着这个特别苦难的人，不断的，他们刷去哪里啊，主祭人呢，就到哪里，去找出这个家庭，长期长期的帮助吼，这些咱会当头点点接到的信息，尤其是病院里啊，有病院啊，有一位呢中年人，他受伤啦，突然的中间受迄个枪弹拍。害了伊个骨盘，不只是这个骨盘呢，去互伊拍害去，伊尤其是脚个骨盘也害去，所以伫迄个病院里呐，安尼几年个时间，啊，因迄个所在呢，都是有一个好处，因个。因人人拢有一个手机呀、啊，知影讲倒一个所在有患者，现在真困难，因都呢会当用手机一直联络，倒一个所在的人会当来帮助这个最困难的病院内底最困难的人，那接到信息啦，啊，有人就通报啦，报案和处置。主祭人接到信息呢，到病院去，哈、啊，发现到一位呢，阿罕默德这位，那、啊、真可怜呐、啊，干那倒伫病床里，无，规个拢伫咧发炎呐、啊，要安怎、啊？都爱去外面买药啊，主祭人去买药啊，消炎抗生素等。啊，来交予病院，
大家治疗，佮发现着伊这个骨盘呢，拢拍害去啦，所以要求医生佮伊换人工的骨盘。终于呢，主治人帮助啦，伫这间病院呢，换了人工的骨盘，所以这一年外的时间，安尼伫迄个所在调养啊，终于呢，会当出院啦。伊足思念的，思念伊家乡的母子，因为伊太太。是巴基斯坦人，无法度通逃出这个边境啊！还是呢，想着母子啦，这一年外的时间呢，饮食无法度清楚，但现在呢，已经治疗好啊，也会当呢，站起来慢慢复健了后呢。一直主祭人的帮助下，伊搁再转去咯。伫最近呐，搁甲主祭人联络着啦，就用伊的手机安尼呢，传过来呢，全家福啦，伊甲无囝呢团圆啦啦，一家伙呢。虽然是真无安定啦，总是呢一家伙人斗阵啦，无啊惊，那安尼呢会当斗阵者，啊伫这个赢难民赢的内底困难呢，主祭人继续呢，搁伫难民赢，安尼随着难民迁徙去改发福。有一天啊，其中有一位难民啊，就看到智慧呢，甲智慧讲哦，哇，主祭人啊，所救济呢，一位阿汉莫福德，这个人回去到印度啦，逐天呢，就是传出了信息，看到伊会当回来。我才看到的，伊当偌尼侪难民的苦难，主祭人是安怎伫咧救？救人毋是一次，是长期连接啦，照顾。佫较无闲呢，上少要两天去看一次，定定都是逐天都有人去，也若真无闲，隔天都佫去。伊讲，这是。长期的时间，安尼的照顾，是衣是药是营养品呐。这伫因的信息传出去呢，叙利亚的人啊，拢差不多知影，有这慈善的机构，特别呢，组织这个机构呢，这的人的爱呢。是长久英雄啊，安尼伫咧帮助人，这是透过了难民啊，向智慧讲的话啦。总讲一句，世间多险难啊！现在的这个时代，看现在的世间天地之下人间啊，的苦难真正是。苦不堪，本来咱的生命就是由不得自己啊！安尼来去作业，无不都是咱家己做、家己受、家己来、家己去，真孤单的人生。那家己的作业呢，就是。在人间事事不如意，受真多的折磨，真多真多，咱由不得自己啊，都是在这个迷茫中吼，在咧作业，所以心事逼迫啊，沉溺恶道，安尼在咧作业啦，这就是众生啊。
唯有佛陀菩萨呢，啊，人间来来回回啊，来说种种法，来施教吼，教育咱呢，启迪这个不善的法，培养咱呢往善的方向行，让咱会当发挥这份的大爱的人间呐。尽管人间苦难，咱会当做人间苦难中人的贵人，救人，这就是爱培养这念心，会当让人人呢回归到呢好的地方，而且呢安稳的地方去吼。哈，虽然呐，叙利亚这位呢，回去叙利亚。咱嘛是爱甲伊祝福啊，希望因诶社会早日平安呐、啊，一家团圆呢，长长久久，再也阁唔通有分散吼、哦。但是这需要菩萨来帮助，那也靠伊家己呢诶业力啦来恢复吼、哦。这希望爱。人人有心呐、啊，前面的经文安尼讲：多思多住方便自作思念，初定苦悯呐、啊，因何下代颠簸，自欲退还呢？啊，人生啊，都、就是安尼，安全的路。就是咱过去一念无明，那造成了呢，变成了那步步艰难呐，啊，真无容易呢，会当得到导师啊来给咱引导吼，那确实呢，想要退失，所以这位导师唔甘呐，感觉这个人足可怜呢，为什么呢？迄、那个补处都得要紧呐，为什么呢？你要退还呢？那三性的道啦，已经经过了二性了，后面大性道呢？为什么到大性道你要停着，要退掉去呢？可悯呐，所以必定爱设方便吼。再次有因勉励，那下面接落来呢，作事念意吼，那感觉这个人真可怜，哪会通阁安尼停落来，安尼退失、退代向消呢？所以作事念意啦，以方便力吼，以险道中。过三必有损，化作一行，过众人眼，拟定不报，目的退还。好，啊，今个大家人讲啊，这佛叫大家人安心落来啦，因为佛呢，这。思念这些众生哦，佛心啊，的悲悯啊，都苦恼啦，思考心念呢，要安怎样，好这的人会当继续向前行，所以宽以三心方便之力。
还是爱搁再用权，权就是方便呐、啊，用三性法，用三机吼，安尼呢，慢慢来诱引，先乎大家人脱离火体啦，然后呢，再来指导伊这三驾车的功能，这呢是导师啊。也慈悲吼呀，所以导师念字面字，因为呢，佛陀悲怀呀，对众生不舍，每一个众生都是佛的惊，殊胜诸佛嘛，唔只是人，所有的动物啊。有生命的物件，佛都爱惜伊，所以佛如导师啦，念字面智吼，看到人类呢，既会当修行，难得人生啊，难闻佛法啦，佛法既闻人生既得啦，那为什么要退转呢？所以面。智吼，处即机方便地，佛陀呢运用方便地，要安怎样呢？来方便接引呐、啊，所以说断邪业苦定法吼，佛陀开始呢，要来度众生啊，所讲的法就是断邪业苦定法。哦，断邪业啦！这个众生的业呢，真真正正，真正是安尼累生世来不断的造作，这个业力啦。所以人人就是个人造业，个人修啊。所以要安怎样呢？好，这的人呐、啊，会当断除无明邪。业呢，无有过去做作吼，所以唯有呢，爱好好接引大家人出三界，所以令出三界成阿罗汉，这是佛陀开始接引大家人出家，唯有出家啦，才有法度解脱生死路，因为出家呢。无牵挂，无攀缘，修行呢入灵根中不攀缘呐，度众生呢不受染故，也那是在家呢，搁较安怎了脱啦？还是呢家庭的亲呐的牵挂，出家呢就无有牵挂，无有再搁攀缘，会当。了无牵挂呢，入灵根中去度众生啊，所以开始呢，爱将断除烦恼啊，训练出了呢，迄、那个无明完全起智，那断除了起心动念这个邪哦，自然呐、啊，才有法度呢，成为正果。阿罗汉，阿罗汉呢，就是完全弃除，才会无明邪啦。所以变虚为机力，涅槃之性。安尼甲因讲，你若证阿罗汉呢，你就是会当入涅槃，一直地方来啦。这是佛陀的慈悲，因缘的众生啦。要安怎度？所以开始呢，就为因说苦集灭道等等的法啦，一直到甲大家人已经呢了解啦，烦恼已除啦，这个入涅槃之行入来啊啦，涅槃呢，大家人认为呢啊，灭除了一切的无明烦恼，无生无灭。
是啊，心已经到无生无灭的境界了，吼、哦。那处即多思之方便力，吼、哦。但是心是真到位啊呢？以险道中过三百由顺。在这个人间，在五道人呐、啊，已经呢，安尼脱险过啊。咱即马拢知影，五道四圣呐，在人间作业容易对路。在这个五道的内底，这真危险的路，咱已经知啦，咱也是在修行啦。所以在这个五道中已经过啦，已经。到三界方便有依托，这欲界，咱已经弃下了；色界呢，咱也已经了解，尽量弃在无明；无色界呢，啊，也个有依的性，这是阿罗汉哦。到阿弥的境界，这声闻罗汉的阿弥的境界啦。这已经过这三不由顺，在这三不由顺的三界方便有依托，也未超脱咯。因为呢，伊也阁有有依的性吼，所以啊，这就是自性啦，以未证的发心菩萨。所居的地方，因为心嘛，现在说是五种的险道已经过去了，这是修行者吼，已经了解呢这个道理，五道四圣的道理拢了解啊，无明也弃除啦，这呢是自性修自性道吼，自性法的人呐、啊，参加呢。发心行菩萨道，那咱人人拢是心发于菩萨啦。虽然在人群中不断付出、付出、付出无所求，但是也阁是伫凡夫，也阁真侪道理呢，咱也无真清楚。有时阵啊，当着境界，也阁是起心动念嘛，还是同款。烦恼重重啊，还是呢，在凡夫地。但是呢，伊已经呢了解安尼的道理，伫了付出，已经脱离了迄个五道啊，这有行者经历五险道中啊，并越过三不由顺。这就是修行已经修到安尼的程度，经过五道、五险道已经经过，经过就是讲了解啊啦。这个烦呢，已经过了咱的心，咱了解了透彻，又越过三不由顺，所以譬如啦，已经断三界之业业苦哦。超越这个三不由顺，譬如啦，已经断这个三界的行业，苦哦，有行啦，都还过会作业哦。咱爱甲这个行行呢，微细甲亲像灯刷同款。那前面有讲过，烦恼、无明、灯刷，有这三种。烦恼是咱日常的生活，啊，我真烦恼啊！那
也个有呢，无明啊，无明定来温服伫咱的心，时时呢，就是无明道理未清楚啊，这种的无明福地，无明一起呢，那真大诶恶事嘛做会出来啊，所以现在已经去除了烦恼啦，确实呢，定沙行。定沙行呢，好也阁真多哦，真有哦。那这咱爱阁再继续，所以爱断见思行，这就是用方便教。同款呢，就是安尼，甲咱指导，来甲咱度化。人生的人呢，爱搁再进步，爱搁进步去锻炼修行。所看、所思考的，这眉眉角角啦，真有吼，迄个行，咱嘛都爱真用心去注意呀。一旦安尼啦，断了见思行呢，咱只一旦出三界苦，伫这个欲念、思考，甲咱的起心动念，哦，这咱爱时时真注意吼，所以安尼呢，叫做以险多过，三必有损。经过了五险道啦，已经咧超越咧三界吼，所以大家人已经咧忝嘛，要停落来啦。那停落来就是退啊，吼，无法度阁精进，所以化作一心过众人眼，以方便加舍，这些读书。伊个智慧吼，那以方便加舍啦，即宽恕小过，令其以宽教吼，那正小过啦，故因化作一心，伫这个宽教中，予大家人暂时正一个小过。甲阿罗汉讲，恁已经得到阿罗汉果啊啦，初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，哦，你已经到达了阿罗汉的顶级的果果吼，所以你安尼一段一段修，会当见思行完全断除。这呢，就是正果啦，这就是用方便啦、加舍呢，那不断鼓励鼓励吼，那宽恕小果，用方便啦，讲你正着什么果了吼，那令其令使令修行者呢，在宽教中啦，去成正小果。生活一个小位置，坐一个啦。那这果因化作一心，这就是譬如呢，四体三转吼。佛陀开始呢，说法啦，说四体法，吼，三转法轮，这呢，咱开始的时阵，佛陀都不厌其烦呐，开始说四体法，就安尼呢，不断不断呐，伫咧
用安尼的小教不断呐、啊，循环呐、啊，让大家人了解人生是苦。就亲像咱即马伫咧讲《法华经》，从开头一当到即当阵，拢一直咧讲苦苦苦，人生无不是苦。经文就是安尼啊，除了苦呢，也阁有艰难呐、啊。到化成看，这偌呢真危险嘛、啊！唔只是苦而已啊，这条险道呢是真实是苦啊！这一直不断地咧转阿弥的法吼，所以消行灭道啦，就本非究竟吼，消行。入涅槃，这本来都不是究竟啊！虽然灭除了烦恼，家己自己得到了，这不是究竟啊！亦无行者可依止之处，因到这个所在独善其身，因国去要去多位呢？是不是真正断生死啊？啊，因到底要去多位呢？无有一个。真正安定的气象吼，因也阁无法度去了解，因要安住伫倒位啦。佛已经到佛的境界啊，但是呢，因要安住伫倒位，当然佛陀呢就教你啊，阁再向前行，行到佛的境界去，这是佛的心意吼。啊，要向前行呢，就是爱在。行大乘法嘛，所以下面呢讲吼，如佛四权之处为灭道之境故，所以化作一行，即嘛遮个人来到遮，已经呢得到小乘的高位啦。佛陀开始呢，就要给大家人知吼，哎呀。恁到位这个所在是一个化成而已吼，所以名处成并非实相。恁搁再行来这个城啊，已经有会当停止的所在啦，要予大家人休息。那到最后呢，嘛会甲讲，恁停止伫遮，唔是真实的啦，所以。敢那会当，甲大家人先安心一下。那遐有一个声，恁大家人唔免惊啦，唔通退还吼，也唔通停着。来，佮向前行。你看，前面已经有一个声伫迄个所在啦。咱若入这个声，都安稳咯。所以，逆定不破啦，目的。退还吼。逆定就是小根基的人，不以大教成报为心，唔通伫这个大教，就是讲大法啦，利益他人，安尼生出这个报为的心，唔通啦，目的疲业，唔通疲劳啦，还佫提起精神来，啊，唔通厌立人群吼，还佫在向前行。中途害退，唔通安尼中路都改，都退转去，唔通咯吼！大家人呢，还是提起精神来向前行，前面呢会化成再见呐。这就是开始伫咧甲咱宽转吼，会转小为大，这化成。就是要甲这些小乘的人宽转吼，劝伊讲，你爱搁再向前前进，那佛处在近呐，
搁再提起精神来向前前进，那么就是佛陀的智慧啦。将这的人呢，修得小乘，要安怎鼓励伊呢？向大乘道路行，哈、啊！佛陀用心良苦啊，让大家人爱了解佛的心意吼。那、啊、佛心机心，都爱咱家己时时多用心、啊。